反席反党，老邓开讲。各位朋友好，见得你们格外亲。先说一下山西沁县的民杀官案啊，山西沁县发生了一起老百姓杀了县政协主席的案子。我昨天在节目中讲了，我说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啊。现在有网友已经发来信息啊，解释了这件事情，说。行凶的这位勇士啊，他是几年前啊，他的房子呢被政府强拆啊，现在这个政协主席郭建宇指挥强拆的。拆的时候啊，说是给100万拆迁款啊，后面又说给80万，完最后呢只给8万啊，那就是差的太多了，由100万到8万，那差太多了嘛，1/10都不到啊，这都是去年的事了，一直也没人管。这个凶手安耀红啊，没有上访啊，也没有去幼儿园害孩子，也没有开车撞人啊，直接就找到责任人，这个政协主席郭建宇，挺枪便刺啊，直接就把他干掉了，这个太爽了啊！网友评论说呀，啊，终于开始了，不再跳河了，现在老百姓啊，终于开始想得开了啊，不再跳河了，不再伤害自己了，不再跳桥，不再跳河啊，不再撞人，不再针对孩子，开始。冤有头，债有主，出门左转是政府了，这是一个重大的转折啊！这则帖子现在在国内疯传，开始了，不再跳河了啊，开始起来反抗了，这是一个重大的转折呀！这个转折就是敲响了专制政权的丧钟，这么干就对了啊！5月份起啊，哎，有网友总结12天，有3个村官被灭门啊，这是网友的统计。5月1号，山东定襄。三死，5月10号，山东济南三死，5月11号，辽宁东港11死1伤，5月13号，山西吕梁7死11伤，终于不再跳河了，老百姓现在终于起来反抗了。什么叫逼上梁山？现在就是逼上梁山，时间开始了，不再跳河了。国内网友啊，现在一边倒的叫好，全都在幸灾乐祸啊，全都对这些贪官污吏的死表示开心啊。大家看这些网上的评论吧。民心所向，民心就是真相啊！民意就是力量。中国的股市啊，这几天越来越不好了，又打响了3000点保卫战啊，由3100多点，现在又直奔3000点，现在暴跌啊！昨天就跌得很厉害，今天上午我看又跌得很厉害啊！现在最低是3000零几十点，中午收盘是3041点啊！这官方评论也是市场震荡走低呀。创业板半日就跌2.27%啊，宁德时代大跌近7%，这是官媒《中国经济报》都说杀疯了啊，市场避险情绪浓厚，微盘股板块加速下跌啊，这个是官媒说的啊，兄弟姐妹们呐，行情真的太难了，一起看看发生了什么事情啊？今天上证指数盘中震荡盘整，尾盘大幅下跌。截至收盘，沪指跌0.54%，深成指跌0.57%，创业板指数跌了0.71%。整个市场仅有509只个股上涨，24只个股涨停，4800多只个股下跌啊，149只个股跌停。这次股市调整啊，是有两方面的原因啊，一个原因呢，就是股市是经济的晴雨表嘛，你现在经济整体上就不好，股市怎么能好？啊，中共用枪杆子和刀把子逼着股市涨，那这个涨势是不能持久的。股市是有规律的，没有经济基本面做支撑啊，你晴雨表的股市怎么能持续的涨？啊，一定会跌的。啊，第二个原因呢，就是中共最近的一些经济政策啊，完全失败。比如说中共最近的房地产政策啊，由于担忧情绪挥之不去，中国房地产股已经比5月份的高点都下跌了20%。房地产股啊，进入技术性的熊市，投资者仍然对中共5月17号宣布的纾困措施持怀疑态度，啊，认为政府提供的支持不足，无法结束跌势。有人调侃说呀，这是房地产股在20天快速上演从哪里来回哪里去的戏码。中国房地产股票周四啊，6月6号下跌了3.3%，从5月中旬以来。累计的跌幅接近21%了啊！其中融创是跌幅最大的公司，下跌12%，而辉旭呢下跌8.4%。由于公众对中共5月17号公布的房地产纾困计划持怀疑态度，房地产股呢在冲上高位后一直在回落，投资者最初对这些政策还表示谨慎欢迎，其中包括降低购房者的首付要求，
但后来啊，他们开始质疑这些政策在恢复需求和解决住房库存过剩方面究竟有什么作用。此外呢，外界还担心这些措施规模远远不足。中共称呢，央行计划提供银行贷款5000亿人民币。但这跟中共控制公寓的价值相比啊，连个零头都不够。最新的销售数据显示，房地产基本面没有改善，可能还要需等到年底才能看到跌幅收窄或者月度销售额因政府救助计划而有些微的上升。中国房地产信息公司的数据显示，5月份100家最大房地产公司的新房销售额同比下降了33.6%，下降了1/3啊。低于4月份45%的降幅，一位股民呢在微博留言说啊，他现在认输出局了啊，绝不能再看看、再补仓、再幻想了。所以啊，看见利好，肯定第一想到的就是赶紧跑。还有一些投资者呢，仍然在等待更清晰的复苏前景，复苏什么呀？或者试图寻找7月份三中全会可能公布什么重大的政策利好啊，三中全会只会加速倒退，没有什么利好。大家死了心吧！有股票的赶紧逢高就出货吧。中共的20届三中全会以前呢，官场动荡不断。6月6号，中共全国政协常委会最新通告，两名呢现届的中央委员、前卫健委主任马晓伟和前证监会主委易会满转入属于二线的政协职务，而年仅60岁的前港澳办主任张晓明被正式踢出政协。在此之前呢，张晓明已经被免去政协副秘书长的职务。有分析指出啊，张晓明跟秦刚案子最大的关联是张呢跟秦刚的情妇、凤凰卫视的女主持人付小田的关系密切。也有评论呢直言张晓明沦为又一个被付小田拉下马的正部级官员啊。不得不说呀，付小田的魅力就是大啊，把土共2个部级干部都给腐蚀了。综合报道呢，三中全会前夕，中共前港澳办主任张晓明辞去全国政协常委和委员。6月6号上午，第14届中共政协常委会第7次会议在北京闭幕。官方公布会议通过了张晓明的辞职决定。三中全会前夕，大批落马的中共官员被处理。张晓明在此时辞去全国政协常委和委员，但官方通报呢，仍然称他为同志。这意味着张晓明目前尚未正式落马，但外界普遍认为其前景不妙啊，可能过一段就被查被抓。今年2月底啊，张晓明突然被免去全国政协副秘书长，吴艳生等4名落马的军工系统高管与张晓明一同被免职，引发外界的关注。不过张晓明呢，随后仍然参加了今年的中共两会。中共当局啊，赶在两会之前把张晓明给免职了，这明显呢是一种惩罚性的安排，摆明了就是要以这样一种方式来对党内发出一种信号，发出一个警告，把这个人的职务拿掉了，是因为这个人出问题了，因为这个人犯错误了。张晓明啊，跟凤凰卫视的女主持人秦刚的情夫付小田关系密切。有爆料说呢，张晓明曾经亲自给凤凰卫视的老板刘长乐施加压力给予付小田在凤凰卫视特殊的地位，甚至为此啊挤走有业务能力的资深媒体人。又一个被付小田拉下马的正部级官员呢，张晓明啊，他曾经长期担任中共港澳事务负责人廖辉的秘书啊，后来又担任香港中联办主任和港澳办主任以及政协副秘书长。这次呢，连政协委员的职务都被免去了啊！不得不说呀，付小田的魅力就是大，资本主义太能腐蚀人，把中国干部都给腐蚀了啊！网友评论说呀，又干倒一个，作为中共培养的燕子，付小田太厉害了。欢乐环节，请看视频。是什么？把原本意气风发的人搞得心灰意冷，把原本积极进取的人搞得消极懈怠，把原本勤勤恳恳的人变得得过且过。把原本埋头苦干的人变得躺平摆烂，把原本单纯老实的人变得虚伪做作，把原本独来独往的人逼得开始拉帮结派，表扬了溜须拍马的，提拔了指鹿为马的，重用了害群之马的，忘记了金戈铁马的，冷落了当牛做马的，整治了单枪匹马的，把每个当初只想好好工作的人逼成了自己最不喜欢的样子，最后只能失望地离开。我说的你熟悉吗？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大家记住，民心就是真相。
民意就是力量。